人生的道路上，充满着无数选择与变数。时光流转之间，我们或许曾经为得不到的梦想而惋惜，亦或为失去的美好而心痛。渴望拥有的事物常常遥不可及，而曾经拥有的，却在指缝间悄然流逝。这些体验，无论苦涩或甘甜，最终都将成为成长的养分。当心中对某件事物充满期待，却始终无法触及，内心的渴望与现实的落差变成了一种折磨。或许是奋力追逐的梦想遥遥无期，或许是深爱的人无法相守。这种无法拥有的遗憾，让人感受到现实的残酷。然而，这种得不到的痛苦，并非毫无意义。它让我们明白，世间并非所有愿望都能如愿，反而正是这种缺憾，让我们更懂得珍惜当下所拥有的一切。相对而言，失去所带来的痛楚，则是另一种形式的折磨。曾经拥有的美好，在不知不觉间消失，那种心被掏空的感觉令人无法释怀。或许是一段深厚的情谊变淡，或许是一个重要的人离开，亦或是某个来之不易的机会悄然溜走。失落与不甘的情绪交织，使人难以自拔。然而，失去未必就是彻底的悲哀，它让我们学会放下执念，也让我们有机会重新审视自己的内心，寻找新的方向。生活不会停下脚步，我们无法沉溺于过去的遗憾之中，唯有接受现实，才能让内心获得真正的平静。每一次挫折与失落，都是人生的必经之路。这些经历让我们更加成熟，也更加珍惜生命中的点滴幸福。无论当下遭遇什么困难，微笑面对生活，才能让心灵保持温暖。错过的人与事，最终都将化作成长的养分。当回首过往，那些曾经的遗憾，或许已转化为对未来的珍惜。当我们懂得如何去爱，如何去珍惜，便能在这条人生路上，走得更加从容与坚定。世界不停变化，岁月不会因谁的悲伤而停住。每一个人都在这条人生长河中寻找自己的方向。成长是一个无法回避的过程，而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会经历无数次得与失。曾经以为拥有的一切是永恒的，但事实却告诉我们，没有什么能够长久停留。情感、机遇、梦想，有时候来得轻盈，去得更快，让人措手不及。但当一切尘埃落定，才会发现，那些曾经遗憾的、痛苦的时刻，都是塑造我们灵魂的重要一环。人生如同一条流动的河，无论如何抗拒，都无法让水流倒转。当我们执着于过去，便会错过眼前的风景。或许有些人在我们生命中出现，只是为了让我们学会某些道理，然后便匆匆离去。有些机遇虽然看似美好，却未必真正适合自己。与其沉溺于悔恨之中，不如学会感激每一段相遇，理解每一次别离。时间不会等待任何人，它推动着我们前进，也提醒着我们，过往的一切已成定局，未来仍然掌握在自己手中。我们不能决定过去发生过什么，却能决定用什么态度去面对未来。微笑面对，是一种智慧，也是一种选择。当我们选择微笑时，便是在告诉自己，无论遭遇何种困境，都要相信明天会更好。当下的每一刻，都是未来记忆中的片段。珍惜眼前，才能让回忆不留遗憾。我们所经历的一切，无论快乐或悲伤，都将在生命中留下印记，塑造我们的灵魂，使我们成为更完整的人。在人生的长河中，我们常常会在不经意间回首过往，那些曾经的喜怒哀乐，已然成为记忆深处的一抹痕迹。或许曾经有人陪伴在侧，如今却只剩回忆。或许曾经拥有的机会，如今变成远方的幻影。这些曾经的拥有与失去，提醒着我们，时间是一条单向流动的长河，无法回头，亦无法停留。人的心境随着经历的累积逐渐变化。年少时，或许对某些事耿耿于怀，觉得世界不公，觉得命运偏心。然而随着岁月的沉淀，便会发现，所有的起伏，都是生命本应有的形态。有时候，得不到并非不幸，失去也未必是绝望，因为每一次变化，都是一种成长，每一次经历，都在塑造更加坚韧的自己。当我们愿意敞开心扉，接受生活的一切安排，便会发现，那些曾经以为无法承受的痛苦，早已化为回忆中的微尘。我们无法决定自己会遇见谁，也无法掌控事情的结果，但我们可以选择用何种心态去面对这一切。当学会释怀，当懂得感恩，便会发现，生活本就充满温暖与希望。在这条漫长的道路上，无论面对何种挑战，都应该保持前行的步伐。或许未来仍充满未知，但只要怀揣信念，微笑以对，便能让生命的旅程更加丰富多彩。